邓丽君的歌学中文？其实有，因为我还记得那时候我听《月亮代表我的心》，然后我想了很久，为什么要用月亮代表我的心？然后因为我一直在想，月亮不是会变小啊，不见吗？然后又在，然后我后来想了很久，因为我那时候很小，我想了很久，我想到的是，哎，其实月亮看起来不在的时候，可是其实它还存在，所以这个就对我来说是代表，不管这些人在你身边，或是你每天可以看到他们，还是不是，他们还是那一样爱你。 对，哇！所以你后来就明白这个歌的名字了，这个意思了。对对对，我现在才明白。即使人不在，对，都有这是我东西可自己的以代表。想法。对，可能每一个人真的看到这个字面的解释真的不太一样哦。不过谢谢徐慧欣告诉我这个事情。对，所以我们现在一起呢来听这个徐慧欣回味邓丽君唱的这首，好不好？好的。月亮代表我的心。 好听啊，好好听哦，而且有那个东方的感觉。对，轻轻的一个吻，它有那种什么转音，他把好细哦，他把的跟一连在一起。对，我们可不可以再示范一次？那个轻轻的，轻轻的一个吻，对，有这个就有邓丽君的味道，就有东方。刘维仁，你就是缺少这个，对啊，你就少这个啊，所以你就没有办法跟他合。是，没有。刚刚我们这真的要跟大家这个说明一下，我刚刚还试着要合这个遗忘的和声，其实合不太进去，他的声音是真的蛮个人的了，对，很有特色，真的很甜美哦。